欢迎各位准时收看我们的文超胜券哈。那老师今天要讲的就是说这个大盘受到所谓欧美股市的影响它回档修正今天是下跌50点，但是这个加权指数仍然是收在8542点。也就是说短线上面严老师所教你的6日线的部分是跌破了，但是目前为止距离13日线的位置的话，它还有一段安全的距离那外资目前为止它正在做一个期现货的一个调整，也就是说可能在我们后面所看到行情里面它是所谓的期货的部分，它会开始布出所谓的多单。那在现货的部分的话，外资目前为止我们得到的资讯的话，它是连续4天的买超。当然，这个大盘在横盘整理的同时那投资人这个时候的话，他心里面难免是比较急的甚至有很多好的股票目前为止的话，他可能都抱不住也就是说买的股票目前为止可能都是小小的套牢那今天有一档股票它是3691的硕和我们之前跟投资人介绍的也许你今天很羡慕这档股票，因为这档股票差一点又拿到涨停板那涨停板的同时又快要创一个波段新高。但是如果说你是长期的严老师的会员，我相信这档股票，老师之前跟你讲的，在100多块的时候，你敢买？你没有买。200多块的时候，你说如果说价钱能够回到100多块钱，我来买，那该有多好嘞？后来又涨到300块，涨到400块这个时候你就说这个股价又偏高了，我应该等拉回再买。结果你今天看到的数字，最高的话又创了一个破断新高这个就是所谓投资人他在操作上面的一个重大的一个盲点你这个时候你要去寻找的一些股票，一定要基本面非常非常的优良，在所谓的当季甚至下一季里面它的产业趋势一定要有大爆发的这个能力所以说你第一档去布局这些股票，虽然这个所谓的半年的期间3691的硕和有很多次的拉回，有很多次的震荡整理，这个时候你如果能够秉持严老师教你的6日线、13日线没有跌破52日线的一个长线的支撑的话，我相信这档股票你今天为止你应该都还是抱得牢的但是目前为止到底有哪一些股票可以来大波段操作？也就是说在后面的日子里面，不管大盘是如何的涨或跌的话，那有一些股票它就会跟我们3691的硕和一样它是不断的去做出一个大涨小回、大涨小回的动作那后面要布局的股票，老师在今天在大盘拉回的时候，我就跟各位先讲我们不是说等这些股票涨上去以后老师才跟你讲那时间如果说回到昨天昨天很近嘛，昨天的话在3062的建汉它昨天的走势是在平盘以下我相信你昨天如果有看我们上网看我们节目的，你都很清楚，老师昨天就提醒你了，不是说等今天直接早上用跳空的模式直接拉到涨停板这个时候的话，你在老师才在节目里面说不会那这个地方有打开拉回的机会这个地方如果说是一个正确的一个换手量的话，那这档股票的话，你操作上面的话就要以长线来看待千万不要看得太短。那我们手中的股票，我们就是有306的建汉老师的节目在我们公司网站上面铺出来的话，我想会员也会看我们都可以在这个节目上面持续做出验证不管是哪一级的会员，306的建汉，我相信你手中目前为止也是做出了持股续报的动作那代号3558的这张股票叫神准，今天创了一个小波段的新高，拉回整理老师再提醒你一次如果多方格局没有改变代号3558神准这张股票的话，目前为止有拉回你不是说等到之前老师跟你讲306的建汉有拉回的机会，你没有买，结果你看到今天这个3558神准有拉回，你又不买那这个时候的话，老师想帮你的话也是没有办法帮你那另外一档股票要提醒你就是最近的股票它会开始动的5227的利凯我相信这档股票今天差一点拿到涨停板我们目前为止我们的操作第一次的操作已经获利先出场了嘛，对不对我们就是准备要第二次的操作这个叫做利凯，完工底打得非常好那但是股价见高档之后，我们会顺势去做出个调节的动作，也就是说我们目前为止第一次的操作我们已经把钱放口袋我们5227的利凯准备做第二次的操作。那另外还有一档重要的股票老师必须要提醒你 ，iWatch 的一个概念股
最近股价开始在动了哈。那先把代号先抄起来哈，37，等一下看，这张股票叫3706的神达，好，那为什么要注意这张股票？基本面没有改变啊，基本面没有改变的话，它所谓的多方修正啊，如果说这个多方修正已经结束的话，这2个月的修正已经结束的话啊，老师把图放大给你看哦。这个叫做连续3天的日 K 连三红，日 K 连三红。如果说你把技术指标再转到所谓的周线来看的话，我相信日线翻阳这个叫红三兵嘛，红三兵成立的话，如果后面所谓的周线的部分开始黄金交叉的话，那这档股票的话，后市的话可能会启动一波所谓波段的行情哈。那之前有打电话进来拿我们5福临门的老师今天在节目上面顺便跟各位验证，因为资料都送给各位所以说各位手中一定有这份资料，从第1档到第4档，每一档股票到今天为止都有创波段新高。好，老师有没有说错？应该没有嘛那下一份资料的话你可以先打电话来，先跟我们的助理先预约。那等老师写好之后的话，我们就会请助理人员直接免费的送给各位那欢迎各位今天的收看，谢谢你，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